山大中原大溪地葡萄糕，六个人古板大家下晡暗会，而且祝福着咱所落发生是大家事事平安，事事如意。下晡会哇，下晡会开始，掌声鼓励。谢谢，感谢啊，感谢着咱所有的路卡先生吼，做伙来甲咱参与，参与着咱庆赞中原，啊，祈求着咱大圣地普渡宫会当舒服来甲咱保庇，啊，比如着着咱所有啊，咱的啊地宫区，所有区民啊，以及着咱所有姐姐啊，搁有咱这店面啊，头家啊，以及着咱所有生意人，大家能当生意兴旺，财源广进啊，今仔日是咱丙辰年农历的七月初一日，那么甲咱举办着咱遮尔啊澎湃，啊举办着遮尔啊哦遮尔啊精致的奖品吼，要甲咱庆赞中原吼，而且感谢着咱的哦德兴江区葡萄会的罗华先生，啊罗华地主一同来甲咱做赞助，啊赞助着咱荷花舞台秀来甲咱伫遮来甲咱做演出，那么伫遮啊感谢着咱请朱总裁、请朱董事长对着咱啊执行长阿明。非常支持甲爱戴吼，啊有阿明这个机会，啊有大家来甲咱做服务，服务着咱今仔日来甲咱举办这庆赞中原的这个下午的这个表演吼，希望着咱来举办着咱这个啊非常欢喜的气氛，带动观赏的联谊。若是无咧赶时间，哦，我都要甲听较边啊嘞吼，做伙来甲咱欣赏小姐人啊所甲咱准备的好听的歌声，甲咱老妹甲咱表演的精彩舞蹈，那么甲咱安排咱非常精彩的表演吼，非常感谢您，谢谢。那么在此感谢到咱好朋友来咱做赞助，赞助咱荷花舞台车。那么就咱下注当的，那么今仔日不管开过多，日后赚回千千又过万万倍。不管开过多钱，老鼠哪去哪是金，莫得隆重出黄金。不管开过多倍，啊，咱来唱唱袂，开来数万家，感谢，谢谢你，谢谢。好的，那么开演戏时依照惯例，有可以请白马服务，拜托赞助，好点个个金，速赶来商量。阿边荷花舞台秀，感谢老师，谢谢。嘣嘣嘣嘣嘣，谢谢啊，不要放了啊，谢谢。原来他放的跟我是不一样的啦哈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么在这里呢，担任主持方面呢，请问阿伯叫秀芬呐哈，在寿华镇过了几个戏给你看，这个收在，请准备叫多多包含多多的几个哈。首先邀请长腿美女、漂亮宝贝来邀请，等他佩玲休假，带来这首好听的歌曲。一支一支一支。好，来一个叫最最最。要请明秀，感谢安倩。若是你离开我，我若手牵手你，虽然温度也已经无限。想爱自己，拢是因为你离开。我嘛知影，我爱你，虽然苦苦也是努力，但是我也是袂好爱你爱你。是清醒，想念你也是醉醉醉，烧酒愈饮愈无味。想念你也是醉醉醉，喝酒愈饮愈烟气。干不了酸，一定来甜。小酒洗你，虽然温度也已经无啥意义，嘛比家己伤
在厝边，拢是因为你离开。我嘛知影我爱你，虽然孤苦也是有你，但是我也是要好爱你爱你。心清清，想要你也是醉醉醉，小酒愈饮愈无味。想要你嘛是醉醉醉，爱爱愈饮愈烟气。干杯了酸，一定来醉。心千千，想要你也是醉醉醉，小酒愈饮愈无味。想要你嘛是醉醉醉，爱爱愈饮愈烟气。干杯了酸，一定来醉醉。小林云兄，小林婆虾，哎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大家热情的掌声哈！婆虾来跟咱鼓励，祝大家人生过得足美丽，啊，大家赚钱赚到无底薪，开袂完，搁用袂济，我家孙啊，一代传过一代，哦，其实这段吼，大家每一个人拢做希望的，拢希望会当像咱赚钱赚到几百的啊！对啊，我讲后边 DJ 老师吼，我差不多比你较早来啦，伊咧甲我讲哦，讲哦。哦，我感觉恁做查某人做幸福的呢，是吗？做好应工课啦，是啊，系啊，哦，啊伊家己出来创业吼，伊讲安尼感觉足辛苦的，哦，系啊，啊我感觉真正吼，这个业界就对啊，业界真正唔是人咧讲的，业界真正是一个吼，无底洞，无底洞，其实吼，因为吼大家拢求新求变，对啊，拢爱创新，哦，当你。啊，差不多两三年要回收的时候，要有人搁创新出来，要有个啊，搁换新的物件，要改新的，系啊，所以讲吼，啊，咱拢唔变啊，咱逐个月都准备啊，换一束新衫吼，对对对，好，啊，今麦服装拢足俗的，会当对大陆进口哩嘛，敢无样？因为吼遐工厂侪啦，哎，你叫买看看人穿嘞，不一定大家穿拢好看。你会使啊？你的本身的衣架子啊，你安那穿就安那水啊。无一定，无一定。啊，像我就是较矛盾的。我嘛爱定诶。我爱买大领，当爱改细领。真诶啊！真诶哦。我爱买大领，当爱改细领。我大领才当改细领，无好改啊。对啊，对啊。啊，搁有当时改到不得不穿，我才回去放弃。真诶，我单条有够侪啦。无用，别个迄俗俗啊，尔。啥物俗俗啊？真诶嘛？嘿，二手货搁爱600多呢。哦，就是二手啊，也算卡的啦，像零码3L。4L 啦，那较无人买着啦。好，我想讲买遐较大领吼，啊，倒来改。哦，我昨感觉有够苦恼，规去买好。我昨囥当遐暗着要安怎，已经囥一冬啊。哦，真诶吼。诶，我即摆去想办法，着要安怎做？啊，刘刚开一个租衣服，妈妈也可以穿。哦，真的。3L、4L 啊。嘿啊嘿啊。啊，迄个妈妈诶礼服，会当租。诶，在。诶，即摆有人问新闻，你敢有报啊？系啊。有种迄个人创业做这。有啊，就是租给迄个上班族的安尼。系啊，无就是迄种伊都一个后生一租店咧，我买咧服务好啊，我就租咧就好。啊，搁俗俗啊，啊身材无改歹安尼。啊，无就拄着迄种中裤较硬的，想要遮掩啊，遮肚肚的。我跟你讲，男咱咧设计绝对做到遮肚肚的。啊，真嘞，伊根本是想要遮肚肚啊。因为阮食饱就坐咧看电视啊，食饱就坐咧看电视。系啊系啊。嘿，啊，若是有早餐吼，才会瘦。安尼啦，嘿，所以大日阮就瘦，啊小日就大颗，就是安尼，就是硬起安尼啦，真正有够压榨的吼。啊，平常时见咱叮当吼，你感觉讲哦，为虾米要叮当？我就感觉这是一种幸福的代志。卖人卖叮当好啊。对啊对啊。哎，了啊，无明仔运动好啊。明仔用起来运动。啊，明仔个明仔。啊，今个明仔无用的，搞得下休吼，要困啊，讲啊，我运动嘞，啊，算了，我搁来困一困。天天拢安尼袂记住啦。对啊对啊。嘿啦，运动逐天拢一定爱要求家己。要运就要动，要活
就要动，要活动活动哈。谢谢啦哈。啊，那么呢，就把咱举办着咱这个庆城中元吼，然后祈求咱大圣地普渡公，会当来智慧来给咱吼保庇啦哈。那么希望底下来祈求着咱的中元普渡公吼，也会当来保佑着咱这个地形中区所有的居民，个咱所有的店面，个咱所有生意人，大家拢当生意兴旺，啊，大家拢当身体健康，啊，囡仔好幼稚，啊，老大人食到里啊里，啊，大家做生意一分万利，达到赚一好时机哈。感谢啦哈，来，接下来带来这一首，好，继续毛起来，中红歌，中红歌，大家来花中红歌，中红一起来欣赏。老师搞早了，猜到的人有奖品是吗？哎，没有嘞。啊，有啦，有奖品呐。有吗？哎，佩玲亲一个。好，来，带来这首好听的歌曲。啊，来，甜蜜的情歌，谢谢。来，再一半嘞，上帝歌曲。呀吼嗨呀，滴滴滴吧，我伫咧想讲。疼我疼到站在街角的灯下，你打破的寂寞也没关系。我想我的电视里你去过，直到即使经过风雨而已过。爱的后海有一样后遗憾有，我也喜欢在心上的人，心上的人，心上有个话题有个感人，对你悄悄空回忆。一个。
讲小姐小姐，请你不免过，请你听我歌唱一首歌，甜蜜的情歌予你来听，我着每摆拢来唱歌予你听。原来就是伊在唱歌，唱着一首情歌，讲伊爱着我。啊吼呀哎呦，伊呀吼伊哎呦，伊讲我是伊的心上人。啊哈，我的心事如果我记不记，对你悄悄讲我听不听不啦。伊讲小姐小姐，请你不免。一首歌，一首歌，甜蜜的情歌，我你爱一遍。我的每晚拢来唱歌给你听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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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伊讲我是伊的心上人，啊，爱我的心事如果我没有我的，对你悄悄讲我听不了。伊讲小姐小姐，请你不要，请你听我歌唱一首歌，甜蜜的情歌我你爱听，我着每晚拢来唱歌给你听，我着每晚拢来唱歌给你听。我的味道弄来吃我和你的到云雄，到山寨，到坡下，谢谢。那么接下来我们请杨凡，谢谢。哦，带来这首杨凡。哦，哎，那左边也有来宾哦，哈，有啊有啊，大梁哈。
好，咱来自朋友来甲咱看我，请甲咱响起，啊，就大家老师一直甲伊起吼，感谢恁的欣赏，谢谢你。